是家里的独生女。这些玩具都不要了啊！爸爸去世后，家里的一切都是靠我妈支撑着。这都是最新的教科书啊！张阿姨家的孩子都看完了，你得抓紧时间看。这是安神补脑液、葡萄糖酸钙，还有维生素，都记得吃啊！我是我妈所有的希望，于是我便丧失了自主选择的权利。家、学校、补习班，3点一线，构成了我全部的生活。Open your book at page 23. At page 23. Look at the bottom of the page. 我从没有过自己真正的选择，包括我最热爱的建筑专业。辛苦了，辛苦了！哎呀，题目难吗？不难啊，不难，好好。志愿表已经给你改好了，走，回家，妈妈给你做好吃的。定价原理，原理一，债券的价格与债券的收益成反比的关系。希望有一天，我能有勇气面对我妈，做出我自己的选择。南恩，快醒醒，别偷懒啊，练琴。我是谁？我在哪？现在什么时候？还好，我已经毕业了，万幸，一切只是梦而已。李南天，你吓死我了！你干啥呢？鬼鬼祟祟的。谁鬼鬼祟祟了？我这不刚复习完吗？复习呢？女孩子的书桌不能乱翻，万一翻到不该看的东西。立正，向后转。哎，你看那边那个楼好像不错，新盖的吧？之前没有见过。是吗？李南天，喂，李南恩，你可以啊啊！表面上看人力资源，实际上又在看建筑类的书。你现在心里那点小九九你都不跟哥说了？我婶儿知道了，我看你怎么办。从我毕业之后，你就变成我妈的眼线了，每天都催着我找各种各样的工作，一点都不像以前那么心疼我的哥了。哎，我知道，你想学法语，但咱这小镇上会法语的超不过3个人，你学那玩意儿干啥？你跟谁交流去？对不对？反正我已经考过 TCF 了。T 什么 C？ 是什么 FC？ 算了，跟你也说不清楚。找我来干嘛？该不会是来监督我学习吧？哎，当然不是，哥今天来是带你出去玩的。你能带我去哪玩？我跟你说啊，这个攀岩啊，攀岩，我就知道我哥对我最好了，我没听错吧？我现在急需要减压，我们来练着走。走啊！哥，攀岩呢？哎，在这儿呢。我，攀岩，潘长江的潘，炎热的炎，我就是攀岩。看来你真是把我给忘了。忘记就不好。恩南，你好。南恩，南恩。哦，恩恩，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们家有车有房，以后你的生活根本就不用担心。我的爱好也挺广泛的，看书、看报、看手机。你的情况，你哥都跟我说了，特别适合我们家，更适合我。你哥说你要出国了是吧？
你出国不就为了镀金吗？镀金回来还得找工作。其实找工作我可以帮你，求你了，别出国了，行吗？我才23岁。你都23了，那你是女人了。女人这辈子最大的转折点就是嫁人，你得把心思放在这儿，不是蛮好吗？你所谓的理想丢到现实里，你肯定得赚个一脑门子包，流一脑门子血。女人嫁了人，给人当了媳妇儿，你就得给人生孩子，生了孩子，你才能成为真正的女人。潘一哥，我也不想再耽误你的时间了，我还有事，我先走了。我有时间。Je suis sûr que la qualité de notre enseignement ainsi que l'environnement de notre université vous feront de votre passage chez nous une expérience précieuse pour tout le reste de votre vie. 以上就是本校的基本情况，欢迎各大学生来报考我们学校的研究生。我相信我校独特的教育理念和人文关怀可以给你们人生带来精彩的一笔。Maintenant, je vais vous laisser la parole. Toutes les questions sont les bienvenues. Pour répondre aux questions avec moi, je vous présente Erwan. 现在是自由提问时间，大家可以提任何想要提的问题。我与我校建筑系以及生物系研究生周尔文同学将一一为大家进行解答。请问一下这位同学，你为什么选择维克多尔大学？其实是维克多尔大学选了我。One question for Mr. Zhou. What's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you learned in Victor? I learn new things every day, and I think where I am has nothing to do with how I learn. So this question is irrelevant. Next question. 这位同学，我想请问一下你们维克多尔大学招收学生的时候，比较注重他们哪方面的素质呢？注重学生的智商嘛。哎，我说台上这位同学，你牛什么呀？你说你来这儿了，不好好给我们介绍学校，你让我们这些同学怎么选？我们学校报考人数已经够多了，不差你一个。你们维克多大学没人了吗？为什么找一个这样的人来戏弄我们同学？你不是牛吗？来，我跟你比比。同学们，马丁教授已经给出了20张国内外优秀的建筑图。为了比赛的公平性，就由我来抽取最后一张，截图其中的细节。如图所见，截图的部分已经细致到了1乘1厘米的范围程度。那么现在就由我们的2位同学通过这张细节图片来告诉我们是20张当中的哪一栋建筑。这20张图片，请2位同学务必在30秒钟之内熟记。计时开始。请2位同学给出你们的答案。上海中心大厦2073.5英尺，2016年落成。回答正确。大科学家，这次风都出尽了吗？要不是因为你，我才不会出现在这里。不过你这个最强大脑可是我们伟大的金字招牌，你一出马，这一批一批的中国高材生就都抢着来北大镀金了。探索知识是个人的事情，如果他们是因为我优质的表现才选择伟大，那他们看重的只是获得知识后的体面和虚荣罢了。这种人不配获得更深的知识。你说的没错，
你为了学校做了贡献，接下来提出资金申请的事情也就方便多了，不是吗？这次呢，辛苦你了。马丁教授呢？不知道。你又一个人跑出去了？你这次要去哪儿啊？山里吧。你又要去找那株植物啊？你别忘了，你这次的任务是帮马丁教授。好，不跟你说了，拜拜。喂。论文，陪马丁见校长。唉，招生宣讲会，尽快飞回法国。吃饭，招生面试，采集标本，回来了，我去把菜热了。不用了妈，我跟我哥在外面吃过了，我复习了。哎，你见着他怎么样啊？哎，生命得来不易，请你尊重你自己，也尊重给予你生命的人。你该不会觉得我想要轻生吧？就你这种不专业，就是自杀。请你自重。你站住！你干嘛抨击我？给我一个解释。你的不专业就是最好的解释，而且那么危险又没有意义的运动，我实在是无法理解。没有意义？你说哪里没有意义啊？攀岩会使你的大脑分泌比平常多的多巴胺，来刺激你的神经系统，造成你所谓的刺激与冒险。其实还有更多安全的活动可以分泌更多的多巴胺的。比如呢？你自己不会找答案吗？哎，是你觉得没意义的。你干嘛？我干嘛？我好好走着我自己的路，你自己掉到坑里，还把我拖下水，我在干嘛？你这个人怎么这样啊？要不是你老抨击我的话，我会走路不开路掉坑里啊！你说对了，连走路都不会了，还攀什么岩啊？劝你珍惜生命是对的。我今天已经够倒霉的了，怎么还碰到你这么个冷血的？就我看来，你这个行为就是自作自受。臭恶人！
还有21分钟，天就要黑了，到时候就更难出去了。要没有人救我们怎么办？我还要赶去参加去法国留学的面试呢。Tu paniques pour rien。你干嘛用法语骂人？你以为我听不懂吗？我只是觉得，一个准备出国深造的人，竟然被一个小小的洞穴打败，我看你还是留在这里吧。我从认识你开始，你就不停地抨击我，我到底哪里得罪你了？把你从上面拉下来确实是我的不对，但我也不想啊。Pourquoi as-tu choisi étudier à l'étranger? Parce que, 不对，je m'assois, je veux pas marier bébé, je perdre l'intérêt. Oui，就你这种口语能力，就算你拿到学校录取通知书，也是浪费一个名额，倒不如留给更有资格的人。我现在还有时间。我看出来了，其实你这种也是另外一种逃避。那些选择结婚生子的人，至少目标明确，而你呢？你有正视过留学这件事情吗？你知道什么是出国吗？你做了什么准备吗？在我看来，你这种行为纯属浪费钱，没有任何意义。还有，出国留学需要具备基本常识，还有生存技能。就你这种遇到事情就哭哭啼啼的人，谈什么出国？连出去这里都不会。我做给你看啊！我叫李南恩，大鳄鱼，你叫什么？周尔文。现在知道攀岩的意义了吧？嗯。Alors, et toi? Pourquoi t'as décidé de faire des études à l'étranger? Parce que la connaissance, c'est le pouvoir. Elle nous amène très loin, assez loin pour nous permettre de réaliser notre insignifiance. Elle nous évite de nous perdre dans des problèmes infinis d'être matérialiste du quotidien. 你现在放弃还来得及，反正你也快赶不上你的车了。啊，我去！我现在不跟你聊了，我赶不上了。妈，我想出国留学。法国语言学校我都已经考好了，我现在马上就要去上海参加学校面试，请让我自己选择我自己的人生。南威，你去收拾你的东西吧。我去做你最爱吃的红烧肉。妈，你辛苦了，我没想到你会答应我。妈。Bonjour.
Bonjour. Vos dessins sont très intéressants et avec beaucoup d'imagination. Vous n'avez pas étudié l'architecture pendant votre licence, mais je pense que vous avez vraiment beaucoup de talent. Merci. Bon, pourquoi voulez-vous étudier à l'étranger? Un problème? Oh, non, non. La connaissance, c'est le pouvoir. J'ai vécu pendant 23 ans que rien pour la famille. J'ai pas appris l'architecture. Maintenant, je veux choisir pour moi-même. Devenir la vraie Lina 1. J'ai le courage d'étudier à l'étranger. Et j'ai pas peur. Même si c'était dur. C'est la vraie moi. J'espère, dans le futur, j'approcherai d'une nouvelle vie. Cool. C'est bon. Merci, merci. Vous êtes la bienvenue.痛苦才刚开始，傻瓜。爸，我一定做一只勇敢飞翔的燕子，不会让你和我妈失望的。Votre bagage est resté à l'aéroport de Shanghai. Il arrivera par le prochain vol. Je suis vraiment désolée de ce retard et des complications que cela entraîne pour vous. Pourquoi? Ma valise est encore à Shanghai. Il me faut une explication. Oui, je vous prie de nous excuser, vraiment, on est désolé. On est désolé. Où je peux acheter une carte SIM? Juste ici.天哪！我把钱全都放在箱子里了。Pourriez-vous diffuser une annonce pour chercher quelqu'un? Oui, bien sûr. Tenez, quel est le nom de cette personne? Monsieur Gong, veuillez passer à la sortie 8. Madame Li Nan vous y attend. 南恩啊，姑妈给你介绍一个人啊，也是在你们那个波尔多的大学。你姑父老同学的学生，可有出息了，长得又帅。我让他来机场接你了啊，你主动一点，把握机会啊。
完了，发点前一定要到住处，怎么办？怎么办？ Vous êtes en retard. Désolé, 2 minutes de retard. De toute façon, vous les Chinois, on n'est jamais à l'heure, alors. Excusez-moi, c'était différent des photos. Bah, où est le problème? L'appartement est comme ça. Mais en fait, t'es pas obligé d'habiter ici. Un, jamais de bruit. 2, pas de cuisine chinoise. 3, payer tous les dégâts. Pourquoi pas de cuisine chinoise? Pourquoi? Parce que je déteste la cuisine chinoise. C'est dégoûtant. Dégoûtant? Oui. Vous êtes stupide, raciste. Raciste? Raciste, moi? Allez, mais qu'est-ce que c'est que ça? Allez, dehors, dehors, dehors. Oui. Allez, dehors, dehors. Allez! 我还不欠住呢，什么素质，连最基本的诚信都没有，还歧视中国，此地不留爷，自有留爷处。 挺住，李南安，你一定会想到办法克服眼下的困难。这条路是你自己的选择。如今你终于来到了波尔多，终于摆脱了无聊的小镇生活，可以奔向建筑世界了。李南安，你一定要坚持下去，你一定要战胜你自己。 喂，南恩，妈，你终于来电话了，我一直在这儿没睡，我等你电话呢。对不起啊，妈，忙着落脚呢。这是你的新电话号码吗？啊。哦，但是你千万别打过来啊，这长途电话太贵了，等到
网络开通了之后，我们俩微信联系啊。哎呀，你看你现在在国外，什么都得自己去做，也不知道行不行啊？行，你就别担心我了。我能不担心吗？你说在家里，妈妈再不怎么样，也能把你的饮食起居照顾得舒舒服服的。你现在一个人在外面，什么都得自己来，你行吗？妈妈能不担心吗？哎，我知道了，妈。你这是没遇到事儿的。妈妈跟你说啊，不管碰到什么事儿，别慌张，要冷静啊。还有，你千万记住，别挠你头发。法国人讲究体面，别给自己闹笑话啊。一定要冷静啊，再冷静。碰到天大的事儿，都有解决的办法的。大不了妈妈在这儿，买张飞机票飞回来。好了，我先挂了啊。Merci beaucoup. Belle soirée. 就你这种口语能力，就算你拿到学校录取通知书，也是浪费一个名额。你有正视过留学这件事情吗？你知道什么是出国吗？你做了什么准备吗？在我看来，你这种行为纯属浪费钱，没有任何意义。出国留学需要具备基本常识，还有生存技能。就你这种遇到事情就哭哭啼啼的人，还怎么出国？终于找到你了，你就是李楠吧？我是高木。高木，走吧。我已经帮你联系过航空公司了，你的行李呢？因为他们的问题，现在还滞留在国内，明天他们就会运过来了，到时候直接送到你的住处。谢谢你啊，行李没丢我就放心了。不会丢的。听说你是来维克多尔大学读建筑系研究生的？嗯。前面那个是佩佩朗塔吗？螺旋式阶梯结构，15世纪的建筑。没错。改天一定要近距离观摩一下。
找机会我可以带你去。好啊。住房的事情呢，你也不用担心，我看过你那份合同，不会被承认的。我帮你告那个无良房东。明天呢，我去趟维大，找一家后勤处，帮你申请学校的宿舍。啊，不用了，我不想住学校的宿舍。为什么呀？学校的宿舍费太贵了。没关系，钱不够的话，我可以帮你付。啊，不用了，高木学长，来的时候我妈给我带钱了。高木学长，我可不可以麻烦你帮我找一家旅馆，最好便宜一点的，我住一晚上，明天再想别的办法，麻烦你了。不用担心了，我有一个地方，今晚你先住那儿。到了。进来吧。人都在吗？在呢。你来这样，学长，宣讲会内容我看了，大概。有美女，欢迎。介绍一下，我的朋友李南恩。妹子，来者即是客，所有女性来我们公寓，我都表示120%的欢迎。哦。哎！有嘴有嘴，快点儿！那儿呢？桌子。哎呀，那儿呢？这边。那儿呢？那边。它好可爱呀，它是一只雕吧？他说谢谢。这是他养的宠物，雷。雷？是化学元素的雷。这个东西平时不太稳定，整天窜来窜去的。无所谓，我说你平时能把它关好啊，下次再放出来，我跟你翻脸啊！我是于不羁，专长是培育蜘蛛。我是园林世家出生。如果你对园林设计感兴趣，我们可以探讨。简单点来说呢，他家3代都是种树的。别那么揭穿了你啊！这位是无所谓。学生物工程的，有点社交障碍，见到生人不怎么会说话，你别介意啊。你们都太有意思了，很高兴认识你们。我叫李南恩。这么晚了他还没回来？没呢，真晚不知道干嘛去了。那我跟你们说吧，最近这几天呢，可能有事情要麻烦你们了。南恩是我们维大的建筑系新生，刚到法国没有地方落脚。我看那间房子一直空着，让他先过来住几天，没问题吧？好，其实助人为乐，我最喜欢干。你的意见可以忽略不计了。2、5。哎，于不羁啊，宣讲会的材料准备怎么样了？肯定没问题啊。我想起来了，好像还得确认一下。熟悉就正常了。我先带你看房间吧。
你就先住在这里吧，新房子我再帮你找。谢谢高木学长，找新房子的事儿就不麻烦你了，我自己来吧。交给我吧，这儿我比你熟悉。没什么事情的话，那我就先回去了。嗯。明天是伟大的迎新日，别迟到了。你早休息吧，我回去了。学长再见。再见。之前还怪法国对我不友好，现在看来是欲扬先抑啊！我选择出国真是太明智了。爸爸，谢谢你的保佑。怎么样？这次回国有什么收获？看来是还没有找到你要的那株七色堇啊。我说了，这种花是不存在的。一株花有7种颜色，会让昆虫的眼睛无从辨认，从而降低光顾授粉的概率。我知道。知道你还浪费时间？你准备一下，一会儿。分享会你在就行了，我不需要出现。我们是一个团队。周尔文，每次抱着种子就跟变了个人似的。别动！把手举起来！我已经叫警察了。Police! Police! 你偷了什么？把东西放下。Bel appartement ici, hein? Je vais rien te faire, t'inquiète pas. 你偷了什么东西？快拿出来！ Rien, j'ai rien. 啊！
是你！有小偷，抓小偷啊！怎么了？对不起啊。今天早上宣讲会的内容你备份了吗？备份在 U 盘里啊，电脑重置我还没改呢。这么重要的东西你怎么没备份呢？J'ai jamais vu courir aussi vite, hein? Bravo, hein? Allez, prends tout et arrête de courir après. Wir haben das nicht geschafft. 是什么？宣讲会的 U 盘不是被他偷走了吗？什么 U 盘？他弄丢了我的燕子！别跑！你们要干嘛？关。 Elle s'en va, elle s'en va.